一二三四一，春风微微吹心房。蝴蝶快乐人花香，温柔的我轻轻将你揽，幸福伴奏美的鸳鸯梦。啊，海誓山盟，天地来证明，双人真心烧滚滚的情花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要介绍教唱给大家的这首歌呢，是吴声梅小姐的歌曲《彩色人生》，咱来看破。这首歌是原唱是吴声梅作词作曲呢是黄明洲。这首歌《彩色人生》当时嘛是闽诗黄金岁月片头曲这是一首降 G 大调的歌曲，4拍一个小节有4拍，那一分钟呢有130拍，轻快好听了咱的心跳接近72，对不对你看伊的速度130平均强要跳咱心跳一个一共要2拍啦将近2拍140就2拍了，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知道它很快速度蛮快的。来，我们来打开节拍器，1 2 3 4 1 2 3 4 1，春风微微吹心房，1 2 3，来，春呢底加这个第一小节的第一拍呢休息这个休息这个也还有附点呢，所以他休息1拍半。春风微嗦嗦那嗦咪瑞哆瑞咪2 3 4 1 2 3，再来嗦嗦那嗦咪瑞哆瑞咪2 3 4 1 2 3，春风微微吹心房，吹心是个闭口音，1 2 3 4 1，春风有没有发现我1之后呢还停久一点？对，因为这个风是后半拍，1 2 3 4 1，春风微微吹心房，2 3 4 1 2 3，停，哆哆瑞哆拉嗦咪嗦，2 3 4 1 2 3，这个欧调也是一样，跟前面这一句呢节奏完全一样。哆哆瑞哆拉嗦咪嗦，2 3 4 1 2 3 1，这边1拍半呢。蝴蝶快乐人花香，这个尾音那个要带出来来蝴蝶快乐人花香，2 3 4 5 6 7，停。来，我们继续第3行第9小节来，温柔的我，它是第2拍的后半拍，前面跟蝴蝶这里一样，要休息1拍半。那拉嗦拉哆瑞哆拉嗦嗦咪，再一次来，拉拉嗦拉哆2 3停，瑞哆拉嗦嗦咪。好，我们带进来歌词来。温柔的我，轻轻将你揽，要注意我2 3停，轻轻将你揽，轻是后半拍来，从头。温柔的我，轻轻将你揽，2 3停。好，接下来幸福伴奏美丽鸳鸯梦。瑞哆瑞咪嗦啦嗦咪瑞咪哆，瑞哆咪嗦啦嗦咪瑞咪哆。
幸福伴奏美，幸福伴奏美咧鸳鸯梦。听幸福伴奏美咧鸳鸯梦。一二，再来一次来，幸福伴奏来听，幸福伴奏美咧鸳鸯梦。一二，听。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，来，我们来把主歌连起来，来，一二三四停，春二三四停，这个一二前面因为是4拍子嘛，那我们要第2拍才下歌，对不对？第2拍的后半拍才下歌，来，一二三四一，春风微微吹心房。停停，蝶快乐人花香，温柔的我，轻轻将你揽，幸福伴奏美咧鸳鸯梦。一二停，哆瑞咪咪咪瑞哆哆，哆瑞咪咪咪瑞哆哆。这个副歌呢，海誓山明，来，一二三，海誓山明明，这里有拉哆，要带进来。海誓山明，停，咪咪嗦咪瑞哆。咪咪嗦咪瑞哆，天地来证明，天地来证明。副歌从头来，一二三，海誓山明，天地来证明。拉嗦拉哆停瑞哆，拉嗦拉哆，然后要停1拍，然后哆哆又停半拍，哆哆哆对哆咪瑞。来，从拉嗦拉哆来听，拉嗦拉哆停，哆哆哆瑞哆咪瑞，二三四一二，再从头再来一次来听，拉嗦拉哆瑞哆哆哆哆哆哆瑞哆咪瑞，二三四一二。双人真心，小滚滚的情花，小滚滚的情花，小滚滚的情花，小滚这里要停半拍，对不对？双人真心，小滚滚的情花，来，我们用唱的来听，双人真心，小滚滚的情花，一二停，哆瑞咪咪咪瑞哆哆，这个后面的哆不用唱，哆瑞咪咪咪瑞哆，心心相连，连有这个转音拉要带进来，心心相连，永远袂改变。咪咪嗦咪瑞哆，咪咪嗦咪瑞哆，永远袂改变。来，我们从来，一二三，心心相连，永远袂改变。拉嗦拉哆，瑞咪瑞哆拉哆。拉嗦拉哆，瑞咪瑞哆拉哆。唱到这边呢，第一遍就唱完了哈。来，彩色人生，牵手过一生，多一摆来。彩色人生，牵手过一生。第5个加唱到这边第一遍就唱完了啊。接下来间奏16小节，然后呢，我们要反复从头。春风微微吹心房，又继续唱到呢，牵手过一生，
第一次啊，我们刚刚唱高帽子一，第二次我们要唱高帽子。看秋归仙，2、3、4、5、6、7啊，然后接着呢，谁牛啊？谁牛要接谁呢？接副歌来，然后在这边来。海色山明，又唱到哪里呢？又唱到这边。彩色人生看秋归意，请跳最后面啊！我们唱到这里，彩色人生看到一个什么出扣打，所以我们来找扣打。彩色人生看秋归意声，2、3、4、5、6，停停停。彩色人生看秋归意声，5、6、7，停。这样子2遍半啊，这样才有唱完。好。刚刚第1遍我们唱完了，我们来唱第2遍，然后连着唱后面的半遍哦。来，从头前春风来，1、2、3、4、1，春风微微吹心房，蝴蝶快乐人花香。温柔的我，轻轻将你揽，幸福伴走美的鸳鸯梦。海色山明，天地来证明，双人真心咧。烧滚滚的情火啦，烧滚滚的情火啊，心相连，永远袂改变。彩色人生，看秋归声。这个第2遍呢哈。要唱这边看秋归意，然后接这里声啊，然后接副歌，海色山明，天地来证明，双人真心拍。我们暂停一下。第3遍的时候，这里呢就不是烧滚滚的情火哦，热恋的情火，有歌词有变更来哦。我们唱第3遍，从这里来了。海色山明，天地来证明，双人真心热恋的情火。心相连，永远袂改变。彩色人生，看秋归意声。彩色人生，看秋归意声。停，我们还记得吗？我们唱第3遍的时候呢，永远袂改变。彩色人生突扣打，接这里来。彩色人生，看秋归声，停停停。彩色人生，看秋归声，停耍。到这边这样2遍半就唱完了哈。这首歌呢，因为速度很快哈，所以这个我们唱的时候呢，请要努力的用力的听音乐，怎么样呢？不然你就要自己数拍子了哈。春风微微吹心房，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停停。蝴蝶快乐人花香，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停停。温柔的我，轻轻将你揽，停停幸福。幸福伴走美的鸳鸯梦，1、2、3，海色山明，天地来证明，双人真心热恋的情火，还记得吗？第3遍要唱热恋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给大家的彩色人生，好听无？你有
金盖一波啊，这是岳云爱唱歌今天介绍给大家的歌曲，欢迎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、按赞，并用力的分享给爱唱歌的好朋友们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